葡萄干是葡萄经过晾晒后制成的干品，储存时间久，方便食用。其实常吃些葡萄干的好处是比较多的，但很多人却只把它当零食。他把葡萄干煮水喝，好处多到吓一跳。万万没想到葡萄干还有这些好处，一起看看吧。常吃葡萄干的好处：一、美容养颜。葡萄中有抗氧化、延迟衰老的功效。刚摘下来的新鲜葡萄有助于美容，但其实葡萄也是有这样的作用的。葡萄干中的抗氧化性不比新鲜葡萄少，营养价值也是非常高的。二、有助于保护心脑血管。因为葡萄中含有一些黄酮物质，经常摄入可以起到不错的抗氧化作用，同时对于保护心脑血管也有一定的作用。另外，葡萄干本身含有少量的白藜芦醇，对健康有益。三、促进肠胃消化。有些朋友经常会感觉到全身乏力，又或者是心悸眩晕，可以食用一把葡萄干来帮助改善。葡萄干这种食物当中含有极高的葡萄糖，对于低血糖所引起的全身乏力、心悸眩晕等问题起到一定的缓解作用。四、缓解疲劳。葡萄干中含有丰富的多种矿物质和维生素、氨基酸，能有效缓解身体疲劳。葡萄干对过度疲劳和神经衰弱者也有较好的补益。葡萄干的不同吃法：一、醋泡葡萄干。把一大匙葡萄干放在盘子上面铺平，把一大匙的醋平均浇在葡萄干上面，浇好醋后静置30分钟，待醋浸透葡萄干后就可以吃了。腌1夜后才能吃。葡萄干与醋配合之后，葡萄干将变成酸性，使花色素更趋安定，并更高效地发挥出花色素的效果。二、葡萄干泡水。在锅里放400毫升清水，倒入150毫升洗净的葡萄干，最好选用颜色深的葡萄干，如紫葡萄、黑葡萄干。大火烧开，改为中小火熬煮20分钟，也可以加一些玫瑰花进去。葡萄干泡水喝，糖分变少，更符合人体健康。喝葡萄干水可以促进肝脏健康，有效排除血液中的代谢废物。三、葡萄干冰糖煮水。洗净葡萄干可以选用绿葡萄干，放到锅里，加水煮开，小火熬15分钟，加入冰糖，待冰糖融化，关火即可。除了喝水，连葡萄干一起吃。葡萄干加上冰糖一起煮水，有助于止咳润肺。葡萄干对人体的好处非常多，而且营养很丰富，不仅可以补充维生素，还能够补血，改善贫血的症状。对于手脚冰凉、腰痛等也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但用葡萄干泡水时一定要清洗，因为在制作晾晒时有尘土。再者，葡萄干虽好，但也不要过量食用哦。